伫咧台北市立动物园传出有民众去看斑点猎狗，算是违规来爬过围栅，真危险。园方表示，若互这猎狗咬到连骨头拢可能会喙齿，所以民众是唔通冒险爬过围栅。伊若是违规，佮唔听人口劝的，是会当依照违反社会法来移送法办。过年假期第二天，一堆人拢去到台北市立动物园，尤其伫咧非洲动物区的斑点腊狗头前，有一大堆民众拢伫遐咧看。有的囡仔因为较细汉，就直接徛去伫红门头的台顶，挂伫围栅顶悬，随着互现场的工作人员看到。不要查。所以这是踩上去会劝导这样子。为着参观的民众看甲较清楚，斑点腊狗敢若用栏杆甲围条咧。不过，如果有民众伫 Trace 打影片，影片后壁穿白衫的查某人，竟然是直接下过围栅，看起来是真危险，嘛直接互现场一个查甫人大声甲嚷，叫伊莫安尼。马一博先生下，讲几次啊？现场一大堆民众拢拍婆啊，恶都甲嚷的，带囡仔来参观的家长拢感觉下过围栅是错误的示范。基本的 sense 都没有了解到啊，他不知道那个野性动物它到底有多凶狠。会制止他，因为我觉得是很不对的行为。园方讲，伫去年11月，毛民众是下过斑点腊狗的栏杆，对这种事件因会先口劝，若是民众同款讲袂听，就以违反社会法还是动保法来上班。尽量的劝导，那我们通常如果真的不行的话，我们就会请警察来这边协助我们处理。多劝几次，通常游客都摸摸鼻子就会离开。园方讲，斑点腊狗的下还是真强真咬牙，连骨头都会当咬好脆，有危险性。不过伊条的能力是无遐尼好，但是区有真悬的壁和电无线，防止伊走去。提醒民众千万莫下过护栏，无这种行为唔那是会影响到互相之间的安全。动物园这边嘛依法来追究。公视新闻综合报道。